大家好，我是晨曦班3号曾冠元，然后我是91号。今天我要唱的歌是《踏山河》。秋风落日如长河，江南烟雨星球，断成山卷尽都向走过。万里山河都踏过，天下有谁说？飘飘的路过，尽现在春秋。我在失恋的思念出歌的时候，把酒与残忍的一桌，纵然一生不悔，自在又如何？谁见万年前发现我们的宇宙，刀光剑影交错，而我像水如龙，千河寒冬，一笑破苍穹，沉沉刺破云霞，放下一生情话，望着寒月如蓝，孤身走马，生死无话，空着。